了一个蒜蓉茄子，看一下，我的天呐，嗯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今天吃东北菜，我学会了一道东北名菜，就是花卷焖豆角。你看排骨，感觉好好吃啊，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然后还做了一个蒜蓉茄子，这个也是烧烤必点，所以我都想吃，所以我就点了它。听说这个是东北人待客最高礼仪是吗？好想吃这个花卷啊！我感觉这个花卷就是已经超级好吃了。看一下，我的天呐，好烫哦！因为刚出锅不久，我先把它拿起来，不然太烫了。先吃个花卷吧，看一下这个花卷，谁吃这个迷糊呀？太好吃了，感觉。正好。这个我得夸一下自己，太好吃了。豆角，因为粉丝比较干，放少调料。这个可太好吃了，一定要蘸汤汁儿，蘸满满的汤汁儿。就是这个味儿。所有排骨了，买的是小排。给大家试一下，这个土豆子都软烂了，超级软烂。我也不明白，我一个南方人怎么这么爱吃辣椒，
超级爱。好吃。梅干菜，极香嘛，超级香。实不相瞒大家，我还煮了一锅紫米饭，里面还有焖的玉米，我没给拿过来，因为这够吃了，那个晚上吃吧。哇，好喜欢吃这个里面这个东西。好的。好吃。想不想吃？
多了个炸好吃，还有点烫。